但阿令变胖了，怎么样？我变胖了，怎么样？我变胖了。这首歌曲呢，也是最近呢，原唱已经打电话给我说版税了。比较近距离，可以看到我身体的每一寸肌肉。那我在这边还是想要跟每一个有那个身材焦虑的朋友们说哈，其实现在已经2024年了，不要去管别人说啊，这个身材才是标准的，因为你知道我们日升身为目前的人，有很多评论会跟我说，那阿令变胖了，怎么样？我变胖了，过得很好。是要告诉你们，不要有身材的焦虑，不要有年龄的焦虑，要做自己，开心的过每一天。真的是最后一首歌曲了，这首歌曲呢，也是最近呢，原唱已经打电话给我说，你要交版税了，拜托。没名带姓吧。这首歌是来自张惠妹的。